我认为对话是重要的，对话总比对抗好。所以呢，我们应该放下对抗，重建对话的平台。有20几个国家已经对香港发出旅游警示。另外就是越国我们的有一批的市民，他不满意什么就会采取暴力的那个行动的话呢，对香港是最危险或者是破坏香港是最大的。